不小心你干啥呢？修容呢？不是，你脸长那儿了？我修沟呢。修沟？小姨，咱现在生意干这么大了吗？沟渠都开始修了。你这么烦呢？我新开发的不行啊。不，小姨，你这又干啥呢？我最近没健身嘛，修个马甲线。不是，这也能修？哎呀，起开，你别捣乱。喂，不，小姨，你这又干啥呢？我背一下我的曲线呗。小姨，你这不算作弊吗？闭嘴。拥抱这片绿洲。不，什么意思啊，小姨？怎么样，大学生？你这出个门都快赶上二手房翻新了。还配给新家具啊？那小姨，你这有点太虚伪了吧？不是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这胸胸是假的，屁股是提拉的，马甲线是画的，你这跟缅北干炸片有啥区别？小姨，你这性质很恶劣。你好，你把手机给谁的手机啊？你换14的壁纸。哎，小姨，你看着你，我这算诈骗，你算什么啊？我小姨，要么说嘛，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滚！哎，好嘞。